机动车驾驶证，是我本人吗？帅吗？帅不帅？驾驶证啊，看见了吗？没证。哦，就是这个眼儿碰到那个黄线了，就可以。就看这个位置了啊，看好了就踩刹车。好啊。好难，好好好难啊！之前没那么难的感觉。别着急，回去了。没事，没事。好，差不多。挺厉害的，老师。嗯，挺厉害，你还学的挺快的。哈哈哈哈哈！太难了。今天如果说这个倒库练的比较快的话，可以练练别的吧。行，也可以是吧？可以，那可以再练一练。哦，行，没想到你学的那么快，是吧？我也其实二十分钟你是不是基本你就掌握了这个技巧？你这二十分钟相当于是学了2小时那个进度，挺快的。哎，是，有时候这种天赋它其实挡不住，是吧？你跟老师说过你考了几回了吗？别说话。拆台。没意思，这人没意思。后面就保持沉默啊，没沉默啊，好好。但是考试的时候也会有这么多车吗？就不会，这边就不会了，是吧？搜索结束，请下车。然后看，对，然后确认安全，确认安全，开门，开一小缝，啊，不要开太大，啊。还可以哈，老师，嗯，天才。20号考完了科目2的考试，然后练了2天的科3，今天。2021年2月23日这个盛大的日子，我来参考了科目3的考试。经过一系列的跟考官一起在路上考试的这个过程之后，考试成绩100分，就不骄傲了啊。我们现在准备刷刷题，然后下午就考科4。如果顺利的话，科4我就可以直接拿本了。今天我就可以直接拿本了，我就会发个微博告诉大家这个喜讯。如果说没有拿本的话，可能他微博的消息就往后延一延，但是我也会如实向大家汇报的。就这里是哪里吗？这里是驾驶上，这驾驶上可以有什么吗？有车，但是我来这里有什么你知道吗？哎呀，这怎么念啊？这个字，哎，这字怎么念？你帮我念一下这个，这几个字你帮我念一下，快点，快点的。机动车驾驶证。哦，机动车驾驶证啊。哦，是啊，这个是 机动车驾驶证是吧？哎，不行，快来看看照片，美不美？我的照片。哎呀，怎么？哎呀，帅不帅啊？比我小帅气哈。就是很离谱的一个事儿哈，就是你看为什么有羊驼驾校里，就离谱是吧？你觉得这个羊驼知道自己在驾校吗？又不在动物园，你为什么在这儿养羊驼呢？也不动。算了，走吧。哎，你说这些羊驼，它知道我有驾照了吗？应该不知道哈。
想吃吗？来跟我读。机动车驾驶证，机动车驾驶证，啊，是我本人吗？是不是我本人？是不是我本人啊？中华人民共和国啊，机动车驾驶证。哎，你过来，听课来。机动车驾驶证啊，你别光吃嘛，捏来捏来捏来。哎呦哎呦，急性子，帅吗？帅不帅？爱了没？爱了没？帅不帅？帅不帅嘛？帅啊！机动车驾驶证啊，我有啊。我跟你说，这样这么大个，最少一只都两只。那有只孔雀，偷偷的，偷偷过去。看看这什么？看看。驾驶证啊，看见了吗？开车是你永远都不懂的快乐。不跟你说了，走了。祝你平安啊！祝你平安啊！